好，我们来关注一下台风海高斯最新的这个情况。今年第7号台风海高斯已经在8月19日早晨6点钟前后，在广东省珠海市金湾区沿海登陆了。登陆时的中心附近最大的风力有12级，就是35米每秒的速度，最低气压为970百帕。预计台风海高斯将以每小时20公里左右的速度向西北方向移动，强度呢逐渐的减弱。受台风的影响呢，19日8时至20日8时，在南海北部、广东中部沿海、珠江口区将有8到9级的大风，部分的海域或地区的风力达到10至12级，阵风呢可以达到13到15级。受台风海高斯的影响呢，19日8时至20日8时，广东西部、广西东部、海南岛东北部将有大到暴雨，局地有特大暴雨。今年第7号台风海高斯于今天早上6时在珠海的金湾区沿海地区登陆了。登陆时中心附近的最大风力达到12级。在8月19日呢，珠江三角洲各个市县以及茂名、阳江、云浮等有暴雨到大到暴雨，局部有特大暴雨。在广东的朋友呢，要注意安全了。目前呢，港珠澳大桥已经封闭了。在这里也提醒一下大家，台风天气呢，请多多注意安全，最好待在室内，待在家里，不要外出了。因为外面刮风，风力很大，很容易引起一些高空坠物什么的，一定要注意安全。今年第7号台风海高斯已经在8月19日早晨6点钟前后，在广东省珠海市金湾区沿海登陆了。登陆时的中心附近最大的风力有12级，就是35米每秒的速度，最低气压为970百帕。预计台风海高斯将以每小时20公里左右的速度向西北方向移动，强度呢逐渐的减弱。受台风的影响，19日8时至20日8时，在南海北部、广东中部沿海、珠江口区将有8到9级的大风，部分的海域或地区的风力达到10至12级，阵风呢可以达到13到15级。受台风海高斯影响，19日8时至20日8时，广东西部、广西东部、海南岛东北部将有大到暴雨，局地有特大暴雨。今年第7号台风海高斯于今天早上6时在珠海的金湾区沿海地区登陆了。登陆时中心附近的最大风力达到12级。在8月19日呢，珠江三角洲各个市县以及茂名、阳江、云浮等有暴雨到特大暴雨，局部有特大暴雨。在要注意安全了。目前呢，港珠澳大桥已经封闭了。
在这里提醒一下大家，台风天气呢，请多多注意安全，最好待在室内，在家里不要外出，因为外面刮风，风力很大，容易引起一些高温坠物什么的，一定要注意安全。对面的朋友，你们还好吗？開船啦，唔係開車啦，浸晒浸晒。